比起影像、声音、味道，我更习惯用直觉记忆一座城市，而米兰对于我而言是红色的。这抹红藏在艺术作品里，那是艺术家为此燃烧的热情与灵感。抬头仰望或俯身触摸，都能跨越时间线，感受那份不灭的炙热。我喜欢在异国的城市随性走入生活的深处，偶然遇见的平凡生活都如红色般鲜活耀眼，每一处细节，每一缕阳光，都构成了米兰富有生命力的一切。米兰无处不在的浪漫，则让这抹红色愈发的浓烈。传说中，国王为爱将城墙修建成星星，所以爱意在此永久停驻，让红色的浪漫浸染整个城市。红色是我认识米兰的方式，是热情的、鲜活的、浪漫的米兰的样子。